面对上届台湾省大学联赛排名第五的辅仁大学，优胜八国青92-60大胜对手32分。虽然年龄不如对方，但是面对对方195公分和陈家正一样高的中锋，国青队还是把身高碾压发挥的淋漓尽致，充分证明了在亚洲这块其实利用身高优势硬凿内线是稳定托底的不二法门。看得出来，最终参加亚青赛的阵容还是不能确定，后卫线李月洲参赛的可能性微乎其微，所以屈指导在后卫排兵布阵上举棋不定。段瑞奇确实好用，但是调度上就欠缺一些，传球和摆盘是两回事，杨毅的摆盘出色，抢断凶悍，但是没有远投的小个子就很难在强度比赛中发挥。后卫的衔接段到底用谁？对辅仁的比赛中，面对对方的紧逼，甚至一度都出现了进攻滞涩、失误连连，这样的状态难说面对亚青赛对手会有怎样的发挥。不管是小个子的逼抢，还是傲心的凶悍身体，都是国青队要面对的。当然，在亚青赛能力值前10的球员中，国青锋线、内线都有强手上榜，张博元和桓思南就是攻防的保证，加上近期手感回暖的陈家正，冲击前3没问题。而且近期的比赛最大的惊喜还是王洪泽的发挥以及刘礼的成长。王洪泽作为二飞式的内线，能顶小球五号位，适合打策应四号位，有中远投，有传球，有球商的他，点抢前场板和二飞如出一辙。面对辅仁大学拿下10分14板两段一帽，有的球员在场上不显山不露水，但是放到合适的位置，大家都很舒服，这就是王洪泽的作用。而刘礼一直以来被球迷们批得够惨，最近的半年时间，他在衔接段逐渐能够有所发挥了，不再是迟缓的背身单打然后不进，可以看出刘礼的进攻手段丰富了不少，中投有了，三分线位假手递手真突破也有了，直观的感觉是敢于做动作了，这就是信心的加持了。所以当二阵容他上场的时候能够有所发挥，面对辅仁大学7中6也算高效发挥。哎呀，现在愁的就是剩下的人带谁呢？玩家哥俩加王洪泽、刘礼是理想的内线，锋线张博元、冯奥、张华飞也是板上钉钉，算上段瑞奇和陈家正，12人已经占据9个，剩下的3人，你觉得选谁？